又到大豆种植季，农户们种植什么品种赚钱？从300斤现在提升到350斤。大豆种植面积如何增加？产量品质瓶颈能否突破？我们在西北甚至到新疆都适应了。减少豆粕依赖，养殖户们采用新的饲喂方法，它可以提高那个豆粕的里面氨基酸的使用效率。从大豆种植到育种，从豆粕替代到倡导饲料新配方，大豆格局增加变数。深度财经为您打开经济问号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深度财经，我是周荣。今天啊，我们来关注大豆。在日常生活中呢，我们经常吃的豆腐啊、豆浆、豆芽，还有豆油等等呢，都是由大豆加工而成的。因为大豆富含蛋白质、油脂，成为人们摄取蛋白质和油脂的主要来源。那么最近一些年啊，随着居民消费结构升级，对于大豆的需求呢快速增长，国内产需缺口增大。2018年，我国进口了8803万吨的大豆，用于榨油和生产豆粕。那为了增加我国大豆的有效供给啊，近几年国家在大豆产业方面呢，逐步加力实施大豆生产者补贴，还有调整种植结构，增加轮作补贴，提出大豆振兴计划，通过多种渠道扩大种植面积。那么现在又到了种植大豆的季节，那农户们种植大豆的积极性高不高呢？现行的措施能发挥多大的作用呢？我们的记者在大豆主产区进行了调查。黑龙江是我国大豆的主产区，5月份农户们开始忙碌起来，水稻马上就要插秧，大豆也准备开始种植。刘春生是一家农机合作社的负责人，他使用的这种机器可以一边播撒种子，一边进行施肥。啊，这就是肥料。对，这就是。啊，这怎么这五颜六色呀？对，黑的是有机肥。啊，黑的有机啊？对，黑的是有机。有什么有机是什么什么概念？有机就是用那个生出粪便，牛羊粪啊，做的肥料，啊、然后为了是为的是改良土壤啊，有啊可以土壤减少苯基。现在这里都是采用机械种植，这样的播种机一天就可以种500亩。去年刘春生种了3000亩玉米，6000多亩大豆，今年合作社又流转了3000亩土地，刘春生全种了大豆，种植面积接近10000亩。玉米成本就高了，肥料要比它多，然后呢还得二次追肥，在防病上呢，对啊，还得比它多好几次，多2道工序。哦，所以它作业成本高，它那个种地的成本也高，啊，种地相对复杂。前几年，因为玉米产量高，价格也高，大豆无论是产量与价格都赶不上玉米，农户们更多选择种玉米。最近几年，随着国家调减玉米面积，实行大豆生产者补贴，农户们算下来，种大豆更划算。去年您那个什么一亩地这个收益，达到多少？一亩地收益，它是400斤，1.8元一斤，700多块钱。700多块钱。对。玉米呢？玉米去年，它俩价格差不多。玉米是1500斤。啊。1500斤，它是6毛多钱一斤。6毛多钱。接近1000块钱。啊，1000块钱。啊，玉米还比那个什么？比大豆成本，比大豆要收入多点，但是成本高。成本高。对。它就啊，那就是说，如果要是算总账的话，算持平。对，它持平，但是大豆补贴多。2017年，黑龙江省大豆生产者补贴标准为1亩173.46元，2018年达到1亩320元，而玉米生产补贴则从2016年的每亩153元左右，下调到1亩25元。今年的大豆补贴标准比玉米补贴要高200元以上，每亩补贴不超过270元。随着大豆生产者补贴逐年增加，农户种植大豆的积极性也在提高。海伦大豆的种植面积今年就达到了260万亩，比去年提高了60万亩。在所有种地成本中，土地流转成本占大头，
随着大豆生产者补贴的提高，流转费用也水涨船高。去年刘春生流转一亩地是450元，今年达到了550元。为了让承包户和流转户都满意，他也在摸索一个合理的分配方式。流转户现在和那个承包户他们这个比例是怎么样的分的？我们是46。啊，46。嗯，4是给流转户，对，6给那个就是承包户，对，承包户。啊，按46比例分。啊，这也是就是变相的把土地价格提升上来。啊，嗯，那承包户就是您呗？承包户是合作社。合作社。合作社，啊，合作社是吧？哎，合作社。啊。对，合作社，而且合作社这里也有小户种的，啊，它也是跟我们的模式是一样的。啊，嗯，这样的话对流转户也是一个，保护。啊，过去全是给那个什么呀，承包户。对，这个从今年对种植谁种给谁，啊，从今年开始就是这个利益，种植和流转户他俩共享。防护林。现在，刘春生还可以享受一项补贴。就是轮作补贴，如果去年种玉米，今年改种大豆，就可以享受这项补贴。轮作补贴的话，这个大概这片地里多少钱？这片地里有那面就是玉米地啊，玉米地就有。轮作一亩地多少钱？轮作一亩地是150。对刘春生。影响大豆产量，它的产量有变化，嗯，从300斤现在提升到350斤，啊，好的，有的提升到380斤，啊，最好的地块能提升到400斤，就是您这10000亩地里边，对，是吧？对，啊，地块不一样，啊，播的时间不一样，啊，所以说的产量也不一样，也要，实际也要掌握窍门，然后是有技巧的，对，种植的最佳时间。啊，为了提高大豆产量，刘春生今年在一些地块改进了作业方法，变成了小垄种植。小垄是有什么好处啊？小垄株数多。啊，株数多。嗯，也是那个就是便于看，也是像搞实验试一下。啊。看跟去年的产量对比一下。啊，去年多少？你说。去年是300多斤。300多斤。三百五、三百八。然后株数多的话，那就是产量是不是自然就高了？太过密还不行，哦，它应该是3到5公分左右。因为海伦大豆有名气，农户种植技术好，最近几年很多农户都到俄罗斯种植大豆。刘春生的老乡刚刚到俄罗斯种大豆，他也想了解一下那边的种植情况，如果能挣钱的话，也想去俄罗斯发展。包地成本呢？成本便不便宜啊？地成本肯定是便宜，这地，啊，地便宜，啊，地也就是1000多块钱，啊，机器也是从咱们是国内这边运过去的啊，机器对，有很多的是在，多数都是在国内这边运过来的，啊，行，但是就是修机器啥的费劲。在呢，咱们的国内在那边种地的多不多呀？种大豆的。哎呀，挺多呀。挺多。在这边真挺多的。啊。大哥。通过电话，刘春生也有点犹豫。俄罗斯种地成本低，因为包地便宜，但是前期成本投入太大。刘春生合计着再观望一下。刘春生的地里面有一些低洼地。低洼地因为地湿，机器进不去，要晚种。他还需要买一些适合低洼地的品种。还得5000斤，先再拉5000，我先拿一袋。行。我就让他们看一眼。行。哥。嗯。好。那价格呢？价格那就是随市场行情吧，咱卖3块钱呢。完了，你给我优惠点。这好说。是吧？真是，给我优惠点。行。因为啥呢？去年我种的东升山，它的产量
就挺好。东胜山普遍产量都好。对。哎，这个在咱们这个区域说，在咱们这区域说，石营区30%是这个品种。嗯。嗯，种它这可以，杠的还种这个。嗯。苞米茶的种这个，稍挖一点地，你种5-18包。嗯。这家店里玉米种子只有3个品种，而大豆品种很多。眼看着大豆的种植面积在增加，经销商也跟着市场走，什么品种好卖能赚钱就卖什么。实际这几年这个种子这个可能大家买的是，首先最关心的就是产量是吧，抗性主要是抗的、啊、对，你这产的多我就卖钱卖的多，对是吧，啊，那今年看到的那个什么呀，这边的面积还是有增加哈。增加，啊，从卖种子这角度看，在我们这个区大豆呢，得比去年增加面积，啊，按去年比，得增加50%以上可能。经销商经常提醒来买种子的农户，大豆的高产需要充足的养分、阳光以及水分，还要有适合的温度。同时一定要试种之后才可以大面积种植。今年您能卖多少大豆？能在150-160万斤吧。啊，嗯，150-160万斤。啊，去年大豆能卖多少？去年10-60万斤。买好了种子，刘春生还要买一种特殊的制剂，这种制剂涂在种子的表面，种子的根能扎稳，还可以避免被鸟吃掉。拌种一剂是为了那个防止地下害虫、啊、还有那个这里有生根粉粒。啊，生根粉。嗯，对、啊、就为了让它扎根扎得更牢靠一点。对，为了让它扎根。啊、嗯、就这一。嗯，这个品种跟那个什么呀，昨天我们见的品种不一样哈。嗯嗯，这个叫熟期到冬生时期稍微早一点。啊，往低洼地块种这个，啊，种这个5-18豆，啊，它跟那个冬生时期，它俩都是开白花，是一个系列的，啊，嗯，对对对，然后所有这个大豆种之前都要半种一季，对，啊，去年刘春生种的冬生三产量和品质都不错，今年为了提高收益，他种了蛋白含量更高的冬生时期。经销商推荐的5-18豆，正适合刘春生今年刚刚流转的一些低洼地，播种晚，收得早，产量也不错。啊，现在种地已经完全实现机械化，眼前这个大机器是收获用的，是刘春生2013年买的，也是合作社里面最贵的一台机械。这可够贵的吧？这个。这一个车配一个葛台，200多万。200多万。嗯，哇，那这属于豪车了。啊，但是它实用。啊、哦。作业量能上去，工作量一天一宿能收，180左右场地。啊、哦，100多少？嗯，一天一宿。嗯，100场地。那基本就是您那1万亩几天能收？也就是，要是不好天气的话，7-8天就收完了。啊、哦。一天1000多亩地，啥问题没有？哦，1000多亩地哈、嗯。嗯。哇，那效率很高了。嗯，高多了。这台200万元的大家伙，国家可以补贴60%，既可以收玉米，也可以收大豆，工作效率非常高，一天可以收1000亩地。虽然还只是大豆的种植季节，但为了保证收益，刘春生已经开始提前了解大豆的销售情况了。去年的大豆都卖给了这家企业，今天他来和企业了解一下市场行情。合作3年了，那个什么，您种什么品种的话，是不是需要，也是需要，沟通啊？比如换品种啊。对，我们去年种的是冬生三，蛋白含量是40-41。对。今年我们种的是冬生17，蛋白含量应该是40-44之间。啊，那有影响吗？我们主要产品的是那个豆浆粉，这个豆浆粉呢是啥呢？我们收购的原料是，
要求是蛋白是和油脂是有个相应的一个平衡点，会蛋白越高会是越好的，是一个对我们一个豆浆粉的一个产品的一个质量啊，会有所一个保障。收大豆的时候，段家伟会根据大豆蛋白含量进行定价，如果高于定好的标准，段家伟会给刘春生奖励。去年，刘春生的大豆一斤可以卖1.81元，比当时的市场价格每斤高了4分钱。对，像我们喝都是去年的蛋白含量就高，它这高于市场4分钱收购的。哦，高于市场4分钱，高于市场四分钱。对，优质种子，优质的种植方法。对啊，最后能达到那个预期的效果。对，而且我们去年的大豆种植面积是，6500多亩。嗯，对。其中呢有点重茬，所以说今年。但是说呢，这个面积还是没减少。段家伟的企业一年需要3万吨大豆，今年这个数量可能还要增加，因为海伦当地产的大豆蛋白高，这些大豆特别适合做豆浆。段家伟还开发了各种口味的速食豆浆，这样的豆浆喝起来非常方便。这是还有添加松仁哈，对，松仁也是东北的特产哈。对对，大森林嘛。对，这样的话，一袋大概多少钱啊？这个大概一袋大约在1元左右吧。咱们生产的一个第一要求是那个，产品质量取决于是大豆的原材料。嗯，你像是说我们要求的原材料是高油脂、高蛋白。这是最主要的，就是海伦这个。海伦这个大豆啊，这是这点做得非常好，也是说那得天独厚的一个优势，是高油脂、高那个蛋白的。你像说别的一些城市啊，别的一些那个，它种不出来。我国大豆主产区除了东北地区之外啊，黄淮海地区的产量呢，也在全国位居前列。那么与东北地区不同的是，这里的作物呢都是两季。也就是小麦收获以后才开始种植下一季的作物。那么今年农户们会选择什么样的作物呢？我们的记者在河北进行了调查。您好，王新道在藁城经营一家种子商店，商店里面摆放最多的是玉米种子。啊，我们合作社除了种地以外，我们给老百姓也销售一部分种子。啊，像我们玉米种子也好，大豆种子也好，啊，而且还有小麦种子，啊，销售很多种子。这是玉米种是吧？啊，这是玉米种子啊。今年您准备还种玉米吗？我今年不种那么多了，我要大部分要种上大豆。我这不卖。王新道家里的110亩地，过去一直种玉米，去年尝试种了10亩大豆，产量达到了400多斤，算下来比玉米收益要好一点。王新道考虑更多的是综合效益。啊，种的成本是一样的，啊，花费。玉米得100斤，啊，我这大豆50斤，啊，中间差50块钱，啊，另外一个收割，啊，收割，啊，收割一亩大豆50块，啊，结果收割玉米100，啊，100，又省了50块钱，哦，对不对啊？这个需要像算小账是吧？对，种地现在就得算小账，不算小账就没有效益。对，嗯，啊，那您很还有一个精细啊，还有一个你们不知道的事儿啊，我种大豆一次能收割。不用谷仁，我割了就能卖，不用这个仓库储存，对，得要劳力，得要成本了。你假如我种玉米，我要收割，要运输，要晾晒，然后再销售，得要4个环节。我这大豆里就1个环节就把事办了，因为现在这有收玉米收大豆的，对，我一边割它，我割了它就拉走了，我挺高兴的，挺省事儿，对，再一个还有那种规避风险的，嗯，种玉米我们连续的2年不？
高蛋白的这个鸡头食儿，对进行对这大众进行补贴。啊，今年呢，去年我们拿出100万，今年呢，为了这个主要是鼓励一些这个土地流转大户。啊，今年呢，我们要进一步对这个为了进一步的这个从品种上的规范，从这个油脂上的做文章。今年我们就拿出170万。啊，还是得对这个土地流转大户给城隍种植两片村庄进行补贴。武西森观察到，今年大豆种子销售量比往年增加不少。现在这个这不今年了啊，一直呈现是这个大豆面积在逐年增加，玉米面积在逐年下降。就是买大豆种子的农户多了。对对对。啊，玉米买玉米的少了。少了。啊，而且家下降的挺明显。我们从去年，我们高雄市里，开始玉这个大豆的面积。要比玉米的面积要大啊，大豆面积比玉米对比较大啊。2017年，我们通过卫星遥感，就达到了25万7。这个时候，田里的小麦快成熟了，小麦收获后就要种大豆。苏吉平是当地种植大户，承包了1000亩地，这几年一直种大豆。今天，一位做种子生意的经销商找上门来。希望与苏吉平合作，利用他的土地和经验繁育大豆种子。繁育大豆种子种出来的大豆的卖价比普通大豆市场价格高，苏吉平觉得这是件好事。一个是鸡豆12、鸡豆17、鸡豆21，鸡豆和大豆的品种。这个鸡豆12我了解，这是个含这个高蛋白这个品种，产量也不错。今年咱们计划就种这个鸡豆12。啊，这鸡豆12啊，种鸡豆12。鸡豆17可高一部分呢。也鸡豆12高蛋白嘛，啊，就是蛋白高，啊，对，产量高，啊，对对，早熟抗倒，又适合鸡脖。了解这个品种，这个品种产量还是不错。这个咱们今年计划全部都种这个鸡豆12。这样的话呢，这边咱们能承担多大面积？我们这个面积，承担面积，他这个常年给我发种，他只要保着1100亩地。这几年一直跟我们搞发大豆发种。如果你要是今年你要是有意向了，咱们在一块协商协商。如果你这个条件合适了，他就给你发，就不给别人发了。经过协商，苏吉平感觉对方开出的价格比较合适，每斤按2块钱收，比市场价格高2毛钱。那后来我把这个大这个协议你一下，你们俩协商一下，咱们这个谈谈是吧？咱就本着12号一部分，17一部分，行吗？主要是12，主要鸡豆12。可以。你看刚才我说了，鸡豆12呢，高产，早熟啊，品质好。对，它含蛋白是46%有点多嘛。它给我种过来啊，它给我种过来啊。对，现在这个市面上豆制品加工厂，还有这个老百姓豆农非常喜欢。这几年市面上这个价格比一般的大豆要贵上1两毛钱。铁碧辉最近一直在河北各地寻找适合繁育种子的种粮大户进行合作，他发现河北各地现在大豆面积增加不少，特别是在一些林地也开始尝试种大豆。在利用那个绿化那个树中间的空隙，对，中间空隙，对，4米啊6米啊，啊，是8米啊，中间啊，这是您发现的一些地方。现在一般采用这种做法啊，对。它那林地，它中间不能种高个作物，啊，只能种低个作物。啊，对，低个作物一个是谷子，啊，山药，花生，啊，然后大豆，是吧？相比说，首选是大豆。首选是大豆。苏吉平刚刚流转了一块地，趁着空闲，先把这块地种上。最近几年，苏吉平坚持种大豆，看重的是大豆价格稳定。玉米价格的变化比较大。变化大，哎，这个大豆这个价格是比较稳定的，稳定，哎，我比较稳定。为什么现在咱们保地大伙愿意种这个大豆？啊，一个是好管理，再个嘛，这个价格稳定了，一个价格稳定。看到苏吉平种大豆效益不错，现在村里越来越多的农户也都改种大豆。哎，他见你种大豆收一个有收益有利润，他也跟着现在也在种，啊，也在种大豆。啊，那实际就是大豆。种植的面积还是相当大的啊，也就是按俺们村来说，现在俺们村的土地是7000来亩，啊，现在几乎没有种玉米的，全部都是大豆，就是包括农户现在也在一直种大豆。
今年年初，农业农村部发布了大豆振兴计划实施方案。那么今年呢，我国将扩大东北、黄淮海和西南地区的大豆种植面积，力争到2020年大豆面积达到1.4亿亩，2022年呢达到1.5亿亩，其中2019年的大豆面积增加1000万亩。那么面积的确是在增加，但是相比需求呢，还是有缺口。在黑龙江，我们的记者采访的时候发现啊，这里不但种大豆，有些地方呢还种起了效益更好的黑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接着来看报道。绥化的这家大豆加工企业以生产豆油和豆粕为主，这样的一袋就是1吨大豆，一天需要消化150吨大豆。这家企业自己承包了5万亩种大豆，但现在自产大豆不能满足加工需要，他们希望扩大大豆种植面积。有意识也在扩大，在调整，因为啥呢？现在近几年这个当地周边实现这个玉米价格在降低，玉米价格降低呢，大豆这种结构调整呢，也有意识的增加扩大面积。这也是企业的需求。对呀，我们行业企业需求，那个国家这种战略调整也需求啊，战略调整也需求。因为大，你现在玉米普遍看是这个过剩，对，处于这种过剩阶段啊，对啊，这样呢大豆呢还紧缺。目前，买大豆种子，但他们相中的却不是黄豆，而是黑豆。今年头一次，哎，今头一次啊，对，黑豆通过那个保护价，保护价收购，对啊，保护价就是企业给你保护啊，啊，对对对，保护价，这个签协议了吗？签了，多少价格？多少钱？2.3块，2.3块一斤，那比黄豆要贵，对，贵一些。黄豆才1.7块，1.7块，一斤差6毛钱吗？对对对。黑豆也是大豆的一个品种，这些农户去年种的都是黄豆，听说种黑豆企业给保护价，他们也想尝试一下。原来种苞米，对，然后现在种大豆。其实我们那块儿种这玩意，种这个黄豆还不得呢。那今年这家几乎了，那四块地就得1000亩地。就这那四个家，那四家全是黑的，到时候都能看着。就那块种什么呀？四大片，种这黑的，今年都种全是黑的，种黑的，嗯，全是这个黑豆，不种黄的了。嗯，对，农户们种黑豆，种子不需要付钱，到收获后一块儿算。原来，李忠祥通过对市场了解到，现在消费者开始逐渐了解黑豆的价值，市场行情也不错，黑豆可以加工成黑豆粉，也可以用来榨油。因此，今年他开始鼓励农户种植黑豆，是吧？不分，它是含有大量的花青素。啊，花青素。为啥这个很多人在市场认可呢？啊，美容养颜。啊。黑色食品。啊。所以说，市面当中啊，还有黑豆销售非常好，黑豆的产品也非常受青睐。那他们愿意种了？它是效益。对。它效益，它一亩地。比大豆一斤高7-8毛钱，他为啥不种啊？产量一样，对，一斤高7-8毛钱，一亩地差200-300块钱，为啥不种效益好的？李忠祥与农户签订协议，定好收购价格，每斤2.3块。签订了协议，李忠祥需要及时了解种植情况。他来到的这个村叫做勤俭村，现在有600多亩地种植黑豆。这个从昨天开始种的，
昨天，昨天下午开始种。现在基本上是到大面积播这个豆子时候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到时候了。嗯，这也快，几天？这玩意儿好像15号之前都得种完，都得种完。那快，你这个，对，你这个机械，一天能种多少亩？一天我俩车能种个8-10亩啊。那也就2000呗，也就2000，这点地儿好种现在。现在种地的是张振国，承包了110亩地。去年种的是玉米，今年邻居告诉他种黑豆价格高，还包收购，于是他把自己的地都种上了黑豆。2天基本就差不多了。对对对，2天种完了，挺快的。嗯，挺快啊，也不用什么事儿。这种快，对，这不耽误事儿，快，而耽误事儿就不行了啊。然后还出去打工吗？也出去。啊，嗯，去打工等着那个秋天收获的时候再回来，再收来。对，我们的调查还发现啊，大豆主产区的种植面积都有所增加，但是要振兴大豆，仅靠增加面积就行吗？目前我国大豆平均亩产啊只有120公斤，而世界上大豆亩产最高的国家呢，可以达到200公斤左右。要想提高产量，不仅需要加强田间管理，科学种田。更重要的是呢，在种子的培育上要下功夫。大豆振兴计划实施方案呢，就提出要提高单产水平，改善产品质量。到2020年，全国大豆平均亩产要力争达到135公斤，缩小与世界大豆主产国的单产的差距。那么，食用大豆蛋白质的含量，还有榨油大豆脂肪的含量，力争啊，分别要提高1%。李艳华，中科院大豆育种专家，他刚从海南回到海伦。每年冬天，他都要到海南去繁育大豆种子，那里是我国种子繁育中心，作物一年可以达到2熟，减少了种子繁育的时间。说现在这个豆子就是在那边收回来的？对，这是刚刚那收回来的啊。海南收的豆子吧，粒儿散，有点淡啊。嗯，这需要。收回了以后需要做什么工作？回来之后我们再整理，再准备，再种。就是今年春天，这不马上五一之后就马上再种嘛。啊，搁黑龙江再种一季。正在分类的这种大豆是李艳华准备重点培育的，主要优势就是产量高。这个品种您要达到什么样的一个目标？这个品种我目标它的产量就是说，连续大面积应该有个7000斤的产量水平，主要是在产量方面。产量方面有突破，另外它的品质也很理想。达到产量一亩地能？我因为这个品种吧，就是跟我以前的品种比，它比我以前品种有优势。我以前的品种就是老百姓正常种出来是6000斤，6000多斤，还有的老百姓。六千多斤是什么？6000多斤就是一亩地是400斤，200公斤以上嘛。它是老百姓自动的就这么种出来啊。小小房间里摆满了各种袋子，里面装着不同的大豆材料。这些大豆还不能叫做品种，要经过几个世代的培育。世代就是大豆经过杂交之后一年叫一个世代。这个是2个世代了，就是我去年夏天做的杂交组合，搁海南我种了2次，这不是2个世代了。去年冬天，因为我做完杂交组合，秋天是接的粒儿，冬天我上海南种了2次，2个世代。要成功的话，可能就是7-8个世代了。要成功的话，稳定了是7-8个世代。哪个是稳定啊？一般这个稍微大一点的口袋都是稳定的，尤其身后那些啊，对，那些都是稳定的，那些都是稳定的了。啊，稳定，这就马上就要成新的品种了。对，稳定的在家再参加省里的实验，实验通过后就成为新的品种了。李艳华从事大豆育种工作接近30年，在他看来，大豆育种就像大浪淘沙，失败是家常便饭，成功反而难得一见。育种是以年为单位计算，一不小心一年就会白干，但中国大豆育种工作一直在不断前行。杂交组合是大豆育种中的基本方式，将大豆品种不同的性状通过杂交集中到一起，叫做一次杂交组合。
杂交这个过程，就是你做杂交这个事儿不难，但是你做组合的时候要难。做组合的时候你要了解这两个豆，我不是说你要做两个杂交吗？你要了解它的血缘关系，它的前世今生，了解它的历史，就包括它的那个蛋白脂肪啊，类似所有的东西，包括它田间看不见长相啊，包括它熟悉，这些你都应该非常了解，你才做杂交。一个大豆品种从开始培育到最终通过审定，一般要经过10年到12年的时间，需要不断筛选。筛选的基本标准就是这些标签上标注的数字。对，就每个都是它标记，它那得标记，标的有蛋白的蛋白含量、脂肪含量。你看，你就这个牌上蛋白含量、脂肪含量都不一样。就是、蛋这个是蛋白，哪个是蛋白啊？现在这前面这个是蛋白含量，这是脂肪含量。你看我这个，就这个也是。这个不是我做一个品种比较实验，这个是。从事育种20多年来，李艳华做了3000多个杂交组合，经过不断淘汰，最终育成了10个左右的审定品种，其中，东升系列优质大豆品种，非常适应在东北高寒地区种植，累计推广面积达到了5000多万亩，大田种植亩产普遍达到400斤，这些大豆。有的适合做豆浆，有的适合做腐竹，用他的话说，做到了专豆专用。就是粮，我就说粮脂粮色，收购商、粮食加工商，他们的需要，这还是也是我的方向，就是你得服务，你要做好你这个服务，先啊，这个首先你产量。产量也好，满足农民的需要。对，啊，然后品质。品质好，满足加工商。加工商。在普通人看来，这些大豆的长相都差不多，但是李艳华能分辨出这些大豆之间的差别。通过看大豆的外形，就能够判断出属于哪个品种。这个黄豆还是不一样的，是吧？不一样，它粒儿大小，色泽也，对，绝大多数能看出来。这个是多少？这个应该是东升一吧？东升一，是不是东升一？我瞅的粒儿均匀度像。对。对，再看一下，这是多少？这个粒儿大，这个东升六。啊，对，大豆种植季节是李艳华最忙的时候，很多农户遇到种植问题，都要来向他请教。红黄的，去年种啥品种了？你们？去年种的东升苞米。前年呢？以前呢？种没种过东升的？种过东升七哈，黄黄农场有个豆，那嘎有个豆奶粉厂，豆粉厂啊，就收东升七，就使它做原料，有没有那事儿？大豆是一种地域性非常强的作物，一个地方的大豆拿到另外一个地方种，产量品质都会大打折扣，这也是大豆育种研究人员希望攻克的难题。这里是河北农林科学院粮油作物研究所，研发人员正在对大豆的指标进行检测，测试大豆的蛋白还有脂肪酸。哦，蛋白和脂肪。对。这工作，你看量很大。是。就所有这些小袋子里面装的，都是要测的。都是要测的。对对。研发人员每天要检查上百个样本，把这些袋子里装的几千份样本检测完，需要花费8-9天时间。研发人员除了检测大豆指标之外，还要做大豆病害培养，要在温室中进行试种，观察它的生长情况。张梦辰是这个实验室的负责人，他需要根据检测的数据以及多年的经验，来判断哪个样本更有培养价值。上万个单株，逐渐的在缩小，就一直在选嘛。对。从田间的综合表现，它的抗性，它的这个产量性状，因为我们要看它的株形性状是不是紧凑啊，是不是？你比如说，我们是统一的密度，对。那它适合更密一些，是。那肯定更好一些，是吧？有的可能适合更稀一些，对。再就看它的那个田间的在抗病表现。也病得很厉害了，以后可能也就当时选的时候大部分淘汰了。要想改变大豆依赖进口的局面，张梦辰攻关的焦点就是提高大豆产量，
改善大豆品质。嗯，当然我比如说我提高蛋白了，说我提高10%蛋白质，就是相当于4%吧。嗯，如果要提高这么多，那我们就相当于增产了10%的产量，对吧？嗯，这是一个。另外提高它的油分含量呢，那我们出油率也就高了。嗯，所以这是从品质上来讲，这个企业呢，它就减少了这个大豆的这个原料的运输，原料的这个什么，在同样原料的情况下，它的产出高了。在条件合适的情况下，我们把这一些措施到位的话，300公斤是能够达到的，并且是连续多年都能够充养。这是目前应该是在我们主产区里头，包括东北、黄淮和南方，应该是产能最高的一个品种。对，中国的大豆种植资源有20,000多份，橘生淮南则为橘，橘生淮北则为枳。其中一些品种只有在当地种植才能发挥最好的性能，如果拿到别的地方就会出现早熟，导致产量下降。而张梦辰培育的季豆12和季豆17就攻克了这个难题。像季豆12这个事情，既适合我们黄淮海的北部的高产，我们在西北甚至到新疆都适应了，现在呢又到了长江流域的到武汉，在江汉平原，这武汉的主产区，对，是最受欢迎的一个品种。产量提高，品质增强，可以提供更多的蛋白和脂肪。那么说到蛋白啊，我们就要提提豆粕。那它是大豆提取豆油以后啊得到的一种副产品。那么作为一种高蛋白质，豆粕是制作牲畜与家禽饲料的主要的原料。那么随着人们对肉禽蛋奶的消费的增加，也带动了国内养殖业饲料的需求增加。那么2017年饲料消耗的蛋白类原料当中啊，豆粕就占到了7230万吨。那么有没有办法减少豆粕的需求量，或者说有什么可以替代的原料吗？我们接着来看调查。这里是北京郊区的一家奶牛场，饲养着1000头奶牛，每天一头牛的饲料消耗需要100斤，饲料主要成分是青苎玉米、燕麦、苜蓿，还有精饲料。精饲料里面的主要成分就是豆粕。库房里面堆放的这些就是进口的苜蓿和燕麦，而这些就是精饲料。然后这个苜蓿和豆粕在咱们这个全混日粮 TMR 里占的比重还特别大。你像豆粕这块都占精料的30%-40%。这实际咱们这就是精料。对，这是我们代加工混好的精料。混好的精料是吧？这边有添加剂NCG 还有那个预混料豆粕就各种那个蛋白饲料。蛋白饲料和添加剂。对，最近豆粕的进口价格挺高，李辉一直希望能够找到一种方法，可以提高蛋白的利用率。前几天我进的是3300多，这几天我没问，应该在3600-3700，反正一天一个价格了。实际这个，那有没有办法？我们就是一直也这些年养牛，就是一直在寻找这个怎么来利用蛋白，就是个降低蛋白，因为它那个豆粕提高它的利用率，豆粕主要是提高对提高蛋白日粮蛋白，对，而且它是最好的一个蛋白饲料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让李辉接触到了一种添加剂，他决定尝试一下。一头牛对，一天
用4.5公斤苜蓿，进口苜蓿，然后现在我只用2.5，用清楚代替，清楚代替，对，就用玉米清楚代替，然后豆粕的使用量原来是在30%，现在我降到20%，20%，对，用一些别的，就是说那个稍微差一点的，那个蛋白料替代，对，然后这是在那个什么加上刚才那种对，这个 NCG 这个 NCG， NCG 叫做蛋氨甲酰谷氨酸，是一种新的饲料添加剂，是以谷氨酸为原料制成的，生产谷氨酸的主要原料是玉米。这个产品呢，也是就是工程中心啊，我们理大发院是我们乔治岩教授研发的新的成果。对。那么它的主要作用就是促进内源氨基酸的合成。就是通过这样子，就是说，饲料里面加了 NCG 以后，它可以提高那个豆粕的里面氨基酸的使用效率，这样子的话，从而降低那个豆粕的使用量。是这么一个添加剂。最近两年，王春平一直对李辉的奶牛场进行跟踪监测，监测显示，饲料改变后，不但产奶量有提高，同时奶牛身体更加健康。奶牛健康的影响呢？我们来看这些牛群疾病啊，整体的牛群疾病，这是17，蓝色是17年，蓝色是17年，这个橙色这个18年啊，灰色19年，看起来就是说，不管是繁殖方面的疾病、代谢方面的疾病哈，还是传染病，还是乳房疾病，整体都是降低，就是用了这些氨基酸以后，它整体的数据都是在降低，就是奶牛更健康。虽说这种添加剂一吨也要10万块钱，但总账算下来，成本并没有涨。是我把那个日粮里边像蛋白高的这个苜蓿粗饲料这个苜蓿，使用量降低了。还有把那个豆粕的使用量降低了，然后用一点稍微差的蛋白低一点的一个蛋白原料替代了。这样我的其实日粮成本是下降了。饲料的改变，不但增加了奶牛的产奶量，还可以改变牛舍的环境。有的时候那个就是牛棚里什么之类的，或者猪圈里边就出那个很难闻的气味，氨气就是浪费蛋白过高，浪费蛋白过高，对，那实际就是它没消化，没消化都排放浪费了。真是那样的话，对牛它的生长也不太有利，对牛也没有好处，然后对环境也没有好处，尤其现在我们有污水处理，对污水处理也很困难。眼下一些养殖企业存在这样一个误区，认为饲料里面蛋白含量越多越好，其实动物跟人一样，吃多了也难消化，肠道内未被消化的蛋白质经过细菌作用会产生氨气，而氨气是一种有毒气体，对动物的生产性能健康会产生不利影响。目前我国正在生猪、肉鸡和蛋鸡养殖中全面推广应用低蛋白质日粮饲料技术，通过添加氨基酸降低日粮蛋白质水平，减少氨排放，减少豆粕用量。除了使用氨基酸来改善蛋白的平衡性和利用率，一些饲料企业还在豆粕的替代上下功夫。这家饲料企业的库房堆满了各种各样的原料。对，就豆油厂包大豆照完油以后，剩下的粕就卖给这些做饲料的这公司或养殖场，对，作为蛋白原料使用。这实际的粕需求量也很大。对，也很大。有没有一个具体数字？能达到上千万吨吗？当然了，你看，如果是9000万吨大豆的话，大概70-80%啊，是剩下的豆粕，因为豆油大概20%左右，是吧？对。剩下的80%都是这个。豆粕所以你8、9、72，7000万吨左右豆粕。对，然后包括豆皮在内啊。在库房里面，除了豆粕，还有玉米胚芽粕、米糠粕、菜籽粕、棉籽粕、甜菜粕，还有很多别的粕，其实今天没有展现，比如说葵花粕、花生粕、也是常用的。凡是榨油剩下的高蛋白的原料，没有无毒无害。而且这个价格合适，都可以在饲料里面作为一种粕使用。他们可以替代这个它和豆粕是一样的，都是提供蛋白，提供这个氨基酸。只要价格合适只要有足够的量都可以在饲料里面使用。
酵啊，淀粉通过这个菌种发酵产生这个各种氨基酸啊。这白色粉末很贵吧？添加量很小啊，添加量小，啊、单酵比这个原这大宗原料要贵，它添加量很小啊，添加量少，它可以起到这个相当于这个饲料里面，比如说这个、氨基酸缺什么氨基酸，我补充氨基酸，啊、这样的比你加一些通过这种杂破，通过蛋白原料来补充氨基酸要便宜得多，而且更精准，啊、不浪费。玉龙药曾经到欧洲的饲料企业考察过，欧洲的饲料企业现在更多采用杂粮型饲料。欧洲呢是，相对资源缺乏的一个地方，比较这个土地资源相对缺乏，所以欧洲呢都是这个杂破型、杂粮型的这种饲料啊，就是各种饲料，比如说这个，有玉米啊、小麦啊、大麦啊，甚至燕麦，啊，这个蛋白原料呢有这个向日葵粕、菜粕、棉粕啊、DDGS 各种原料啊，这种很复杂的一个质量，不是单一的玉米粕型质量，而且欧洲的蛋白做的非常低，比如说这个小鹿饲料啊，比如说这个。美国做22个蛋白，欧洲只做17-18个蛋白，通过这种平衡氨基酸技术，就可以满足动物的需求，而且动物更健康。近些年，我国的一些饲料企业开始学习欧洲的饲料配方技术，丰富饲料配方，减少对豆粕的依赖。就是过去呢，咱们是跟美国学习啊，就是玉米豆粕性质量蛋白很高，但是中国又没有这些蛋白资源，也是一个这个各种粕类都比较丰富的国家，各种说花生粕啊、菜粕啊、棉粕都比较多啊，所以呢这几年呢咱们开始跟欧洲学习啊，中国这种饲料营养的交流呢更多学习欧洲，开始走这种更复杂的配方啊，这样的话可以让动物肠道更健康，而且也减少过度对某种原料的依赖。那么从这次的调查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无论是农户还有育种研发人员，都在努力地提高大豆的产业竞争力。大豆的种植面积在扩大，单产水平也在提高，品质呢在逐步的改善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啊，国产大豆的自给水平在不断的提升。在国家大豆振兴计划的实施中，大豆产业的格局现在也在发生着转变。那么未来大豆供给侧结构性改革的最新动向呢？我们将会持续的关注。好的，感谢收看本期的深度财经，欢迎您继续关注财经频道的其他节目。如果想要内容，不要忘了下载我们央视财经客户端。好，再会。